蓝色小药丸威尔刚是不少人房事的救星，不过呢，长期服用的话可要小心副作用咯。台中有一名男子最近就是因为打呼非常的严重，夫妻还为此分房睡了，进行了手术也不见改善。医师后来才发现哦，原来这个男子有服用威尔刚的习惯，很可能就是因此刺激鼻黏膜肥大，阻碍了呼吸。停药了之后，症状就改善了。打鼾声如雷贯耳，男性朋友的这个坏毛病常让枕边人辗转难眠。台中一对夫妻就因此闹到差一点离婚。他本来是打呼，一声完了之后呢，你会发现过了10几秒，突然一口气吸上来，这代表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这就不是单纯的打呼了。他太太也说不想跟他在同房睡觉。他们已经分房了啊，就是要分房睡症候群。1年多来，这名男子打呼频率增加，声音越来越大，即使动完了鼻腔手术，也配合睡眠治疗，症状持续。医师深入追问，才找到原因。他是有在服用威尔刚的现象，每次在服用威尔刚完了之后会产生鼻塞。这边黏膜因为受到威尔刚药物的刺激，这黏膜肿胀，肿胀之后呢，吸气又不顺，不顺之后呢，自然的鼻塞。男子停药之后，症状改善不少。原来除了下半身之外，鼻腔内的黏膜也有海绵体组织。医师说，有2到3% 的男性朋友吃了蓝色小药丸会出现鼻塞、打鼾的副作用，严重还会引发睡眠呼吸中止症状。有类似症状，记得求医，别为了助兴乐昏头，因小失大。民视新闻曹朱来整坤台中报道。